帐篷在寒风中彻底失去了原本的功能。板炉爆炸之后，取暖设备完全损毁，帐篷里只剩下单薄的帆布与不断渗入的冷空气。冬季的低温让这里变得几乎无法停留，寒意从地面、从缝隙里不断上涌，哪怕短时间待着，身体也会迅速僵硬。臭婆娘阿丽玛在这样的环境里熬着，很快就意识到，这顶帐篷已经不再具备任何居住条件。在寒冷与不安的逼迫下，臭婆娘阿丽玛把希望寄托在公公阿里身上。她一再试图让公公阿里出面修补帐篷，希望至少能恢复最基本的取暖条件。然而这一次公公阿里的态度异常坚决，没有任何松动的余地。多年来积累的怨恨与冲突在这一刻集中爆发，让他彻底断绝了继续出手相助的念头。我最近找到一个免费看短剧的平台，男性必看短剧都在上面，比如都市日常剧、邻居盖房子不留出路、我反手挖鱼塘、年代重生剧、东北年代之我的大腰子、江湖武侠剧、烟雨江湖、穿越、修仙、玄幻、种田，各种题材都有，还有各种类型的宝藏漫剧。过年不知道看什么，就来果子的男频宇宙、男频爆款系列剧、优质剧陪你过春节。在公公阿里的心中，臭婆娘阿里玛早已耗尽了最后一点情分。那些反复的无理取闹、顶撞与推搡，让他对这个人只剩下厌恶与防备。他并不否认帐篷里的寒冷是真实存在的，也清楚没有暖炉的情况下，冬天几乎无法在那里生活，但这些现实并不足以改变他的决定。相反，正是因为过往的种种经历，他更加坚定地认为，任何帮助只会换来更严重的纠缠。公公阿里的态度冷硬而明确，他宁愿把精力花在修补农场里其他设施上，也不愿再为臭婆娘阿丽玛多做一步。在他的认知中，继续纵容只会让对方变本加厉，而拒绝才是唯一能够划清界限的方式。这种选择并非一时冲动，而是长时间失望与愤怒积累后的结果。臭婆娘阿丽玛因此被彻底挡在了帮助之外，帐篷无法居住，修补无望，他只能在寒冷中不断徘徊，情绪也随之变得更加暴躁。身体的不适与被拒绝的愤怒交织在一起，让他的处境显得愈发狼狈。而公公阿里则在一旁冷眼旁观，内心没有动摇。这一幕让农场的气氛变得更加僵硬。寒冬像一面放大镜，把人与人之间的裂痕清晰地暴露出来。帐篷的破败不仅是物理上的损坏，更像是一道象征，将臭婆娘阿丽玛与这个家庭、这个农场彻底隔离开来。公公阿里的拒绝意味着他已经不再愿意承担任何修补关系的责任。在持续的低温中，问题并没有得到解决，只是被暂时搁置。帐篷依旧空荡而寒冷，公公阿里的态度依旧强硬，而臭婆娘阿丽玛则在被拒绝与寒意的双重挤压下，逐渐走向更加危险的边缘。